对录音档中曾说让禁电视神照过关的是蔡总统旨意，立法院成立调阅小组，要求 NCC 提供禁电视神照资料，没想到 NCC 还回函说这案子属于公司治理与机关监理事项，质疑立法院无权调阅该等资料，被在野党通批这根本想拒绝监督，隐匿神照资料，难道是做贼心虚 ？NCC 的同意前，NCC 的年度预算，通通都要立法院授权审查通过 ，NCC。 本来就是立法院监督之单位，陈耀祥因为你七月份就要下台，你现在就是在摆烂嘛？你们不是说依法做事吗？那你在怕什么？被监督者还可以讨价还价，真的是中华民国宪政史上。 最离谱的一页，网友透批，照这个逻辑，难道高端也不能管？政府都不可以监督吗？那为何不让立法院直接关门？不敢给资料，是不是禁电视过关真的有问题？从禁电视一开始，问了一整年，他都不跟你说清楚。 你身为 NCC 的主委，对于大家关注的媒体如何开台、关台，你居然问我们的调阅小组，觉得这个是重大事项吗？非常丢人。NCC 新任主委原本规划由台经院严四所长刘伯利出任，但传出被民进党内部反对。据了解，就是因为一名媒体大亨介入，导致提名法家弯。网友大算，媒体大亨都可以操控 NCC 主委，那关什么台？是谁操控的？什么鬼扯独立组织？真的笑死人！中天关了，禁电视开了，听听。 陪委录音档到底是谁在操控？真的是超级超级超级大的丑闻，怎么可以被某媒体大亨来左右，直接把主委的人事抽换掉，从行政院 NCC 到总统府，你们是默认了吗？不仅变成民进党的 NCC， 还变成。 某媒体集团的 NCC 吗？禁电视过关有没有弊案？剪掉不查，资料竟然还不让立法院看，谁在掌控 NCC 和新闻自由？民众心中已有答案。记者黄俊宇，台北报道。